才还在下雨啊，我也不知道，说雨应该停了，太阳都出来了。先倒吊吧。看是看不见，好像。我看见小鱼了。好下不好上啊，一会儿。下来了。网还是带着吧，万一用得上呢。接着倒吊吧。直着下去啊，看有没有什么说法。到底是谁？有口。刺到了。哇！哇 ！What？ 你身上还有伤，哥？大嘴？这底下藏着大嘴。行，放了吧。看来大嘴在这埋伏那些小鱼，因为这今天挺多小鱼的。哇，这身上是被鸟吃的吗？出血了，好可怕！照个相吧。先走吧。一棒子，一棒大嘴，说明还可以，还可以的。又中一个，跑了，跑了，还有，让，哇塞，这龙虾，这么多龙虾吗？试一下吧。先抽顶吧。别来个什么派克给我把线切了哟！千万别！有口，中，大，中什么东西了？啊 ，musky 吗？好像是 musky 啊。啊，不是，是大嘴，是什么东西啊？
是个 pike， 是个 pike， 是个 pike。别跑，别跑，别跑！别切我线呀！千万别切我线就行。别切我线，别切我线，别切我线。先溜一溜吧，先溜一溜吧。别切我线，别切我线，千万别切我线。Make a bus， 别给我切了。不能再溜了，再溜也没，再溜也不是个头啊！我进来了，哇，进来了，大 pike， 哎去，进来了，哎哎哎，哥，别缠住了，不会吞进去了吧？我靠！那就可怕了呀，跟做手术一样。别跳啊，哥哟！我靠！给我钻，不好搞呀，那不好搞了呀，哥。先切线吧。别，切线，先切线，切线，然后看怎么拿出来。希望他没事吧，流这么多血。哎，开个水下，开个水下。然后又把 spinner 背拿出来了，这大风大浪的，先往前走吧。搜一下这边。中！我去，这都中了，什么东西？瞎搞的中了啊！力气大，不着急。这没探头的都不知道是个什么。
知道什么鱼啊？不会是乌龟吧？哦，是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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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嘴，飞上来了，来吧！吼吼，这都行，这都大嘴了。没想到，spinner bait， 照个相。这样吧，行吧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游走了，这儿呢。现在这边啊，哎，中，哎，脱钩了。What？ 脱钩了还行。我看看怎么回事。脱钩了，再来。中！我靠，这么大花！别下，别！我去，好大的花花！